你们听过上门维修电脑，然后自己的配件被调包吗？今天就遇到了一个粉丝朋友啊，他的同事啊，他帮忙把这个电脑寄过来啊，让我帮忙看看是什么问题。好，我们看一下这个视频。这个寄过来的时候也是打包不好，黑色的那个也不知道是什么，就这样一个箱子，没有任何的包装，上面就一块纸皮，然后刚刚拿出来就是这个样子的。这显卡我也不知道有没有问题，直接这里就估计都哇，这个内存条也在这里甩来甩去。我以前试过一次寄快递，就是这样甩，就直接整个显卡在那个卡扣搞断掉的。这个正常寄电脑这边要塞满东西，这边全部要塞满泡泡膜的，或者拆显卡出来单独包装的，这种看上去就已经完蛋了。这个视频呢就能看出来啊，这位朋友寄的时候呢也是相当的不小心，没想到拿个普通圆通快递就这样寄过来了，什么包装都没有啊。这一块主板就是他寄过来的那一块主板啊，可以看到这个显卡卡槽下面已经不成样子了，这个电容已经被磨花，而且是松动了啊。CPU 针脚倒没事，然后我收到的时候这些开关针啊，还有这一些针全部都是歪下来的啊，然后这个内存卡扣也断了，基本上就是这么一个状态。然后显卡就是在这里啊一直在甩，因为有2颗螺丝在固定着。然后显卡是这一个啊，一张不知道什么显卡啊，这样啊一看是 A 卡，但是没判断出型号。然后这螺丝也是有一颗滑丝了啊，屁股也是非常的黄。然后 CPU 给它拆开来是一颗 i7 8代8700，整个事情就是他这一个朋友啊，找这个58同城的一个电脑上门维修啊，他自己是开着机的情况下拔掉了内存条，然后再装回去的时候呢，啊，机器就开不了了，然后在58同城找了一个上门维修，结果人家就说他显卡坏了啊。说他显卡坏了之后，就把他的显卡带了回去3天，啊，当时就跟他说啊，他可能好多东西坏了，然后1100块钱收他的 CPU， 啊，300块钱收他的显卡啊，反正就这么一回事。但是这个 CPU 呢，按照那个时间段来说，它的回收价应该有1300多，而这张580啊，他说是580显卡，580显卡的话，回收价应该去到1500以上的。啊，因为今年的矿潮，这个显卡身价已经翻了好几倍了，所以这个电脑总体价值呢，应该是有3000往上，啊，3000以上，啊，但是呢，我收到发现啊，测了一个下午，没一个东西是好的 ，CPU 也是完全不发热，显卡也是完全点不亮，啊，整个机器主板也是废了啊，最后面我测试主板。抱着侥幸心理想赌一赌啊，看看能不能捡个漏，结果主板还是废掉的，啊，白白花掉了时间啊。我们看一下，这个修电脑的人呢，开头出1100加300块钱收 CPU 显卡，啊，后来呢他不愿意，然后最后呢又找他的时候呢，啊就说只能出200块钱去收，啊，这很明显就是已经换掉东西了，正常 CPU 也没那么容易坏。啊，所以这个朋友的经历就非常的惨，真的是很惨。基本上按他的说法是19年5000块钱买回来的电脑，啊，到今年因为有个矿潮啊，还能值3000多，已经还不错了。啊，最后变成连300块钱都不值，就剩下一个240G 的杂牌固态，还有一个400瓦的杂牌电源，啊，这2个东西加起来都不到200块钱的。啊，其他也不值钱，机箱也烂了，所以我们平常一个是这种上门修电脑的人啊，或者说出价格给你啊，想收掉你电脑的人一定要小心啊。还有就是寄这种电脑这种东西的时候，包装的时候一定要小心啊。就是分享这么一个事情啊，太吓人了。